必须马上结婚，一天我都不能等了，一切我都准备好了。你一切都准备好了？你说你？是啊。你看，新家。你刚买的？对啊，这儿离你公司很近，走着去都可以。陆涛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没有，很正常。我本来是想跟你商量的，后来我一个人闲着发慌，我先买了。走，进去看看。密码3米。钥匙给你，你先收着吧。怎么样？来，给你介绍一下。看，这儿是咱家的餐厅，将来这有个餐桌。这儿呢是咱家的厨房，这锅碗瓢盆啊，咱俩去趟超市就全齐了。再看看那边，里面这一间是保姆间，这是储藏室，这是保姆的卫生间。再去看这边，这间是你的书房，我的书房在楼上。如果喜欢楼上的，可以换。但我还是觉得这间好。你想想，这儿放个大阳伞，工作一天累了，在外边吹吹风多好啊！再告诉你个最新消息，我呢已经挣够钱辞职了，可以先给你做做保姆，做做饭。走，楼上看看。等等，陆涛，知道我想说什么吗？成家立业好。我没有跟你开玩笑。我也没有啊。第一，我不想和你结婚；第二，这房子不是我需要的，它是你买的，跟我没关系；第三，我忍了半天，一直忍着，找不到机会说，怕你扫兴。现在跟你说，你要说什么呀？我想我们还是分手吧，跟你分手。你疯了吧，夏琳？我没疯，陆涛，我只是把早该说的一件事说了出来。早该说，该说什么呀？分手。不是你一直说要结婚的吗？我们现在可以结婚了。说话呀！你说话呀！陆涛，你太自我了。一路上你没看出来我对你很冷淡吗？你改主意了是不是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一定是在新疆遇到了一个很好的外遇，是不是？说，看谁呀？你别胡思乱想了。我要好好想想你说的话，你把我搞懵了。你刚才都说什么来着？到底为什么？你为什么不想跟我结婚了？陆涛，我真的很可怜你，你一直生活在自己编织的谎言里。你真正的为我想过吗？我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你啊！我怎么没为你想？我怎么能不为你想呢？如果不是为了你，我上蹿下跳，我忙什么呢？你在为自己奋斗啊！我为自己奋斗。我为自己奋斗。我要是我自己，我可以住在垃圾堆，我吃喝拉撒我可以都在那儿，我一个月可以只花1000块钱。我要为我自己，我根本就不会去学这3项工作。我要不是为了你，我指不定混成什么样呢。
要不是为了骗我，你早跟米莱住这儿来了。你有病吧？这跟米莱有什么关系啊？你有完没完啊？去哪儿啊？回你那儿，我收拾东西。你收拾东西干什么呀？与你无关。你到底想干什么呀？陆涛，我长这么大还没见过像你占有欲这么强、嘴上这么虚伪的人。我怎么虚伪了我？你别嘴硬，回你那儿我就告诉你，我会告诉你的。慢点！怎么了？又怎么了？算我提醒你珍惜生命，你的和别人的。谢谢，这是你今天说的最好听的一句话。这话从你嘴里说出来可真不容易。听听你要跟我说什么？说呀！我只是想告诉你，你一直没有说出来的东西。我要告诉你，你已经知道的东西。我要告诉你，陆涛，我越来越讨厌你。我看见你对我说话，我就胃疼，就想吐。夏琳，我不知道我究竟做了什么，让你这么说我。我挣着钱了，你没挣着，这也让你受刺激？那我把钱捐希望工程，我们还住这儿，我每天骑一破山地车到你们公司接你，行了吧？你别以为这事儿我干不出来。我知道，你什么事儿都干得出来。我怎么你了？你说我怎么你了？我一心一意等你回来，我辞了职准备回家陪你，我买房给你惊喜，我还准备带你一起去巴黎。我请你理解我。跟我来。我是这么理解你的，陆涛。别演戏了，什么时候才对我说真话呀？看看那块竖条的窗帘，那是我在认识你以前送给米莱的。知道我从这里面看到什么吗？你试试，看看对面，看看能不能看清楚。现在我说你无耻，你敢承认吗？我承认。夏琳，给我点时间，我什么都告诉你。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，事情更不是你说的那样。陆涛，我不想再听你说话了。陆涛，我爱过你，为了你，为了满足你的虚荣心和占有欲，我把我的生活空间压缩的不能再压缩。我的生活中除了你就是你，无论你做什么都是对的，我都会永远的支持你。你想怎样就怎样，在你面前，我是自觉自愿的失去了自我，因为我爱你。但是现在，我不爱你了，你从我面前消失了。当我爱你的时候，不管怎么样，你都是我的一切，我做什么都是心甘情愿的。可是现在，对我来说，你就是个陌生人。你想用你的钱和成功再次让我失去自我，真可笑。这事儿以前不可能，以后更不可能。
如果我要住4居室开跑车，在你穷